廷兄，婉清是你的未婚妻，这桩婚事在你们儿时就已经定下。如今婉清前来履约，我以为你们选好良辰吉日，择日完婚。都什么年代了，还娃娃亲？我看还是退了吧。不能退，我们俩定下的婚约是上表请示过玄门祖师的，若不履行婚约，以后咱俩谁都没好日子过。为了嫁入豪门，连这种荒唐的理由都能编造出来，你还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啊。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但是我说的都是真的。不结婚对我来说，无非就是继续回去过我的破烂人生，但是你是会没命的。是吗？那这个婚我就更不能结了，我倒要看看不结婚我是怎么没命的。哎，就知道一个被科学熏陶过的新思想人是很难相信这种事情的。你是天煞孤星命格，命中注定活不过24岁。我八字食神伤官，命中注定要穷苦一生。只有咱们两个结合，方能保你性命无忧，而我也能摆脱穷苦，富贵一生。世上想做顾太太的人数不胜数，你就别再痴心妄想了。我再奉劝你一句，识相点自己离开，我可以给你一大笔钱作为补偿，不要自取其辱。顾廷兄，和婉清好好说话。奶奶，这婚我是不会结的。你敢？要么和婉清结婚，要么以后就别再认我这个奶奶。婉清是玄门后人，按照玄门的规矩，你和他拜过祖师，牵过姻缘线，就是玄门的女婿。奶奶，你老逼婚也就算了，找的理由都这么蹩脚。如果不履行约定，是会遭天谴的。玄门天谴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，我才不会信这些神神叨叨的东西。哎，那真要是有天谴的话，先让来批一个，我瞧瞧。我看到了没？这就是警告。这不过就是巧合罢了。没错，一定是巧合。小时候你高烧不退，经高人指点，才找到执掌玄门的婉清师傅为你治病。当时婉清的师傅只提了一个要求，就是要给你们定娃娃亲。说来也神奇，定亲当晚，你的病就奇迹般的好了，而且从那之后再未生过病。奶奶，这故事您讲了不下100遍了。你怎么就是记不起来这回事呢？奶奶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就先去忙了。婉清，你放心，既然你和廷修定了娃娃亲，就是我顾家的孙媳妇，这点谁也改变不了。房间我已经让人收拾好了，以后你就在这里住下。至于你和廷修的婚事，放心，奶奶为你做主。谢谢奶奶。瞧瞧，多乖的孩子，真不知道廷修那混小子怎么想的，居然还不愿意。哎，原来就是你想做我嫂子啊，胆挺肥啊。要不咱们打个赌？赌什么？赌能成有嫂子啊？赌得今晚有灾。你敢咒我你？自我介绍一下，穆婉晴，玄门唯一的传人，主营风水堪舆、算命卜卦、看相说鬼等各项业务。
我只是看在你将来会成为我小叔子的份上，这才好心的提醒你一句。现在都什么年代了啊，还打着玄学的旗号招摇撞骗呢？我才不会上当呢。可看他一本正经的样子，又好像不在说谎，该不会真有虚空之灾吧？哎，信不信由你，别后悔就行。我才不会后悔呢！现在都21世纪了，还弄那套神神叨叨的东西糊弄谁呢？走了。这人怎么不按套路出牌啊？我来是要警告他不要痴心妄想嫁给大哥，可他怎么上来就说自己有灾啊？那还是血光之灾。这肯定是他想要收买自己下三滥的招数，我才不会上当呢。可万一真遭遇不测了怎么办？断胳膊断腿的事小，可万一伤到脸和……以后的日子可怎么活呀？好徒儿，你可真行啊！这就住进了顾家，怎么样？为师的眼光不错吧？给你选了这个帅气的夫婿，可还满意？是长得挺帅，可这有什么用？人家不愿意跟我结婚呢。哎，现在不喜欢，不代表将来不喜欢。我徒弟这么漂亮，天底下哪有男人能把持得住啊？要不是看到他长得帅，而且又只有他能够化解我的穷苦命格，姑奶奶才不来这里热脸贴冷屁股呢。一定是自己看花眼了。既然你说我今晚有灾，肯定也有化解的办法吧？刚才是谁口口声声说不信，现在又回来了？那我才没说不信呢，那只是心里觉得膈应，惧心病而已。此乃护身符，可保你平安。188000一张，概不赊账。一张破纸，你要我188000，想钱想疯了是吧？你今晚的是大货，这是我看在你未来小叔子的份上才给你的优惠价。我要是真买了你的护身符啊，那可真是脑有坑。慢走不送。请扫码付款，谢谢。哼，到账188000。徒儿，咱们玄门之人，超脱五行之外，不能太注重俗物。之前是穷，没办法，收了钱也留不住。现在住进了顾家，多少也得沾点未婚夫的亲吧。走了啊，拜拜拜拜拜拜。完了，这可如何是好？小伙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没事。这么严重的车祸，我竟然一点事儿都没有。
他没有骗我，是护身符替我挡下了一劫。好徒儿，你的未婚夫今晚会有死劫。哎，你要不去，今晚他就死定了。都这么多年了，我不来他没事，我刚来他就有事儿。冥冥之中，一切自有天意，就像你命中注定没有富贵一样。不管你用多少方法赚到手的钱，都会失去。顾廷修是改变你命格的唯一变数。当然了，你要是愿意一辈子受穷，哎，就当我今天的话没说。来喝酒。哎，天晓，听说你奶奶给你找了个娃娃亲的对象，让你结婚。女的还神神叨叨的，是个山上来的道姑。我是绝对不可能和她结婚的。话可不敢说的这么绝对，不然万一你真和那个道姑结婚了，这脸打的可就啪啪响啊！从小到大，我最喜欢看的就是廷修立 flag。哎，不过话说回来，你奶奶的性子大家都知道，这桩婚事怕是由不得你。我会让那个女人知难而退，想做我顾廷修的女人，她不配。我配不配不要紧，关键是你怕不怕死。廷晓，这位是穿的跟道姑一样，她该不会就是你奶奶给你找的那个娃娃亲吧？没错，就是我。穆婉晴，你来干什么？回家。她这是在命令廷修吗？这女人有点意思。你在叫我？12点之前必须跟我回家。我凭什么听你的？你今晚有大灾，实则性命不保。哦，是吗？那我偏要过了12点，瞧瞧看了。也行，不过我出手的话，100万一次。没问题。不过，如果今晚过了12点回家，我还没事儿的话，怎么办？你想怎样，随你。你自己去找我奶奶，主动取消娃娃亲，然后从我家离开。不行，玄门的婚约是上表过祖师，直达天庭的，不能退。那个，我听廷修说你是什么玄门后人，这玄门是干什么的？都有哪些能耐？风水堪舆，算命看相，抓鬼消灾。总之一句话，业务广泛，凡是跟玄学沾边的，我都能解决。以后诸位若是有需要，随时联系。既然穆小姐都这么说了，那不妨给我算一卦如何？可以，88000一次。可以，但若是穆小姐你算的不准怎么办？算不准，倒找88000。好，不过话我要提前说清楚，什么身世背景这些能够调查出来的不算，必须要是没有人知道的秘密才行。放心，对你这些事情我不感兴趣。好，那我今天倒要好好瞧瞧，你到底有什么能耐。到账88000。此乃先天八卦，请吧。穆小姐，解卦。
这位先生好手气，本来也是3日内必死，现在居然在甲日爻中的未爻，命中注定有贵人相助。哦，那敢问穆小姐，我这位贵人身在何方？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穆小姐，你该不会要告诉我，你就是那位我命中注定的贵人吧？bingo， 答对了。好玩，天兄，你这娃娃亲的未婚妻很有意思啊。果然，算命的都是这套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穆小姐接下来是不是要用玄学给我化解灾难？但是要收费，对吗？你和婷秋是朋友，就算你们一个价钱100万。抱歉，一呢，我这个人不信玄学；二呢，我这个人又比较抠门，所以这100万你从我手里拿不到的。这样，咱俩打个赌。我这个人从不赌博，但是可以为你破例一次，不过前提是你要开出令我心动的筹码才行。此乃东珠108颗，比乾隆皇帝脖子上那个串个头还要大。穆小姐，东珠啊，何等之珍贵！当年和珅背叛的20条罪名里面，其中之一就是私藏东珠。你这串珠子，我看像是拼一刀9块9包邮来的吧？你若是不信，可以找个专家来鉴定。哼，你们这几个家伙，等你们有事求到我的时候，价钱必须要翻个10倍才行。周老，麻烦您了，就是这串珠子。没想到这世上竟然有此等东珠。莫小姐，不知从何而来？宗门传承下来的。原来如此，老夫此生能够得见此等宝物，也算是世而无憾了。叶先生，这赌注肯定你满意。说吧，你想怎么赌？给我一根你的头发和生辰八字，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3日后，你有2个选择：一，拿走此串东珠，算我输；二，3败9扣，任我为主。这家伙竟然和顾宁修是朋友，想必身份肯定也不简单。留着做跟班，日后肯定能派上用场。可以，这赌注不管怎么赌都对自己有利，岂有不答应的道理？廷修、云峰临时接到重要任务，咱们改天再聚。仅凭一根头发和生辰八字就能在万里之外救人，怎么可能？而且玄学如果真的有用，也不会时至今日沦为传说。何况自己作为昆仑的一员，又有哪4处的任务不都是危险指数极高？浩然可是国家培养的顶级特种兵，能让他表情如此凝重，肯定是大事。怎么他才刚说完，浩然就接到了紧急任务？难道浩然真的会出事？不可能。我觉得也是。3日之后，到底要看看浩然到底会不会出事。
不要再跟着我了。下车。我可是为了你啊，奶，你总不能让我打车回去吧？再说了，现在这个点，你放心自己的未婚妻一个人打车回家吗？你可真够厚颜无耻的。目标已经出发。顾爷，交代了吗？属下无能，还没有。顾爷，把他带过来。再不说的话，就让他永远别说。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是谁让你在水里投毒的？杀了我吧，我是绝对不会告诉你的。好，我敬你是条汉子，那我就给你个痛快。埋了。等一下，我帮你来问。从现在开始，所问你的每一句话，你都必须如实回答。是谁让你在顾家投毒？是万南山。原来是他。不用谢我。我顾家待你不薄，你为何还要出卖我们？他们绑架了微微。那为什么不讲出来？微微会没命的。没想到世上竟然有如此男人，甘愿为了一个女人做到如此地步。拉下去。算了吧，他也是被迫的。你现在已经知道了幕后主谋，就不要给自己造孽了。明天日出之前，我要那个人永远的消失。是，顾爷。没想到你还懂催眠啊！我才不学那些不入流的东西，这叫摄魂术，比催眠术不知道厉害了1000倍、10000倍。不要以为你帮了我一次，我就会和你结婚。哟，哥，你和嫂子这么晚回来是去哪儿了呀？你叫她什么？嫂嫂。好你个顾廷轩啊，他究竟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，这就把你收买了？哥，我跟你说，那嫂子可厉害了，还给那个护身符啊，他去，哦，嫂嫂！穆婉晴，不要以为庭轩叫了你一声嫂子，你就真成我顾廷修的夫人。那不会。胳膊肘往外拐的东西，回去我再收拾你。不好，顾廷修，你给我站！哥，嫂子，乾坤逆转，时光倒流，1、2、3、4、10。顾廷修，居然能时光倒流，这可比嫂子给我的护身符夸张多了。这女人竟然有如此能耐，难不成她说的那些玄门婚约的事情都是真的？果然不愧是玄门最费精力的术法。穆婉晴，快醒醒，不要睡，婉晴。
大少爷，鸡汤熬好了。醒了。感觉怎么样？没事，就是突然太累了，睡一觉就好。没事就好。昨晚谢谢你了。说好的，就一次100万，请扫码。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哥，你这是怎么了？让开。嫂嫂，嫂嫂，你那个护身符真厉害！哎，我那摩托车都爆炸成那样了，我了一点事没有。还有昨晚那一首《时光倒流》，真是酷毙了。那是自然，我们玄门那可是上达天庭，下通幽冥。嫂嫂，家里住的还习惯吗？还行。要是有什么不习惯的，就尽管跟我说，我来解决。啊，对了，您什么时候有空啊？我带您去咱们自家商场转转，选几身合适的衣服。自己这一身行头，出门也确实有些不大合适。明天吧，现在去给我送只烧鸡来。贪吃，等着啊。傀儡体身术。穆婉清，一天天的，你怎么就净干些不利己的事情呢？你这样耗尽自身功德的救他，不值啊！你可知功德对于咱们玄门之人该有多么重要啊？他假日摇中贵摇，这是贵人摇。师父您说过的，摇中贵人摇的人不去相救，这是会有损福报的。这一天天的啊，我早晚要被你气死！你这样救人，他要将来作恶，你是要背负责任的，这是因果。师父，您放心，若是他敢作恶，我必第一个灭了他。你灭谁？你可是我们玄门唯一的传人，哎，我怎么就把你养成这个样子啊？师父，我都记得呢。咱们玄门做事要遵循法则道义，不可随心所欲。人有人规，天有天规，咱们玄门也有玄门的规矩。功德是你唯一的庇佑，如今你耗费巨量功德，还介入了别人的生死，将来若是发生了大事儿，没有功德，如何是好哦？师父，我都这么大了，有自己的判断。那个叶浩然我看得出来不是个坏人，说不定还能给我带来福报呢。叶浩然，我如此冒着风险救你，你可千万不要让我失望啊！我去引开他们，你们护从钱专家离开，务必要确保安全。队长，让我去吧，你是队长，这个任务不能没有你。我去，这是命令。可是我是队长，这是命令。从现在起，由林霄担任队长，你们3个等我把敌人引开后，火速带钱专家离开，安全护送回国，保证完成任务。队长，队长。人在前面，快追！
那个穆婉晴肯定是瞎猫碰上死耗子啊！特工执行这种危险程度的任务，不过是家常便饭。他一定是从廷兄那里知道了我特工的身份，才有此一说。人呢？当然是被我战友们护送着安全离开了。你一个人居然把我们全部都甩得团团转，那你有没有想过那是我们手中的下场？生死有命，兄弟们，给我上！若是不死，便是三跪九叩，任他穆婉晴做主人又如何？这怎么可能？我竟然没死！居然都金光护体了，这得积攒了多少功德啊！这下发达了。浩然找你啊？怎么是要东珠朝珠，还是三跪九叩任我做主人？穆小姐，我叶浩然是个信守承诺之人。尽管我不知道你用什么方法救了我，但我确实离奇的逃过一劫。从今往后，我愿终其一生任你为主。可以呀，这一下居然有足足10年的功德加身了。看来这个叶浩然做了天大的好事。毕竟这种福泽可是只有积德行善才会有的。学门上达天庭，下通幽冥，每过100年才会诞生一位传人，会一点术法不足为奇。不是，你们俩卖什么关系呢？他到底怎么救的你啊？你赶快说！今天就给你们一个开眼界的机会。和我当时身中4刀的位置一模一样。铁晓，现在看来，你这个娃娃心的未婚妻很是厉害啊。昨晚我遭遇了枪击，子弹已经射穿了我的脑袋，然后我亲眼看着他用术法，硬生生的让时光倒流了10秒，救了我的性命。什么？竟然还有此事！本以为穆小姐凭一根头发和生辰八字就能用木偶替我挡下数刀，已经很震撼了。没想到竟然还能时光倒流！哎，是谁曾经立下 flag， 说什么他是绝对不会和一个道姑结婚的？怎么我看现在的样子，好像已经后悔了？我只是感激他的救命之恩罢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你们先走吧，我一会儿还要和婉晴一起去看婉意去。婉晴，叫得好肉麻呀！也滚蛋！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走就走。没想到那小子能给你带来如此多的功德。那师父现在还怪我吗？那是为师关心则乱。不好，顾廷修今天在劫难逃。你还好吧？
顾先生，你好帅啊！把衣服换了，一会儿陪我去见个人。今天不宜出门，必有血光之灾，而且还是跟顾廷修有关。你既然已经算出来了，小心便是。俗话说得好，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这个时间肯定是保姆。顾先生，身材真好。你的心情看上去好像不好，要不要我帮忙？心情不好还能帮忙？当然。试试看。感觉怎么样？还可以。这种香薰可以送给我吗？可以呀，以后你在心情烦躁的时候点上闻一闻就好。制作材料很珍贵，1两就值千金，而且有钱也不一定能买到，你可别浪费了。这就送我了？好东西自然要送给有需要的人。意大利偌大一个故事，肯定有不少的烦心事儿，这东西在你手上才能发挥出它最大的价值嘛。原来这就是被人在意的感受吗？谢谢。这是我的副卡，你拿着用，需要什么就去买。额度多少？主卡多少，副卡就有多少。你就不怕我把卡给刷爆？你要是真能花光我的钱，也算是你的一种本事。顾先生，这位是婉意姐，浩然的姐姐。婉意姐好。穆小姐，您请坐。您的事情，浩然都和我说过了。我这次拜托廷修想见您一面，就是想请您帮我算一卦。先摇一卦吧。穆小姐，我想请您帮我算算，我能否活得过今晚？大儿子上个月刚离开，这个月丈夫又与你闹离婚，你计划好了今晚跳江自杀，我说的对吗？敢问穆大师，我的婚姻还有救吗？但从卦象来看，没有。此卦为双离卦，3月内将会有2离。哪2离？1离虾，2离子。婉意姐的事情就没有化解之法吗？婉意姐，你先别着急，我可以帮你。救救我！求你一定要救救我的孩子！我已经没了一个，我不能再失去第2个。只要能救我的孩子，哪怕是用我的性命来换都可以。把这个用黄布包裹，让孩子贴身佩戴。记得一定要戴到12岁。这个就能救我的孩子吗？当然，不过你的姻缘，这个要靠你自己。穆大师，您有话直说。
我一定听真。生如蝼蚁，当有鸿鹄之志。算命卜卦不过是看破命运的表象而已。想要改命，就必须要把造成你命运不幸的东西改掉。还请穆大师明示。比如太过强势的性格、暴躁的脾气、控制欲，言尽于此。剩下的相信不用我说，婉仪姐心里就已经明白了。多谢穆大师。你之前说的那些都是真的吗？你说的那些是哪些呢？就是婚约的事情。怎么害怕遭天谴了？我记得当初是谁说他是绝对不会相信这种蹩脚的理由的。我才没有怕呢，我就是觉得相处下来，你这个人还不错，反正早晚都要结婚，选你总比家族联姻强。真的吗？当然。小心！本清，果然还是没有躲过这血光之灾。医生，医生，快救人！快救人！医生，我未婚妻她怎么样了？幸好病人心脏天生偏左，没刺中要害，目前已经脱离危险。好。对不起啊，都怪我，是我害了你。哥，你别太难过了，嫂子她吉人自有天相，一定会早日醒来的。婉清，不管多久，我都会一直守着你的。哥，嫂子这次下山呢是来履行婚约的，你往这方面说说，嫂子也许就醒过来了。对对对，我听说过，这人啊，在昏迷的时候也会有执念。婉清最大的执念就是完成他师父的遗愿，履行婚约。顾先生，这次看你还和不和我结婚？哼！婉清，等你醒来，我们就去领证。我要为你举办上界最闪耀的婚礼。顾先生，旧礼是我自愿的，你用不着这样。不，经历了这么多，其实我的心里早就离不开你了。我顾廷修这辈子非你不娶。你没事了，太好了。顾先生，你压到我了。